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明义，我是明义哥，我是五告站五告固拉五号陈明义。谢谢各位好朋友，谢谢我的家人、志工、好朋友、好邻居，以及所有支持我的好朋友，感谢大家。我这次竞选的歌曲还是那首歌《台湾有你真好》。相同的，明义哥今天也要告诉大家，因为有各位，我的成绩才能够更好。这次的选举非常的激烈，也非常的辛苦，因为选区的调整，我的所有周边的志工好朋友，大家都战战兢兢，不敢松懈。相同的，选完了就是责任的在加重。明义哥一定会继续秉持的专业，在市议会来问政，用热情在地方服务。拜托大家继续鞭策我，继续支持我，做得好给我鼓励，做不好给我指导。明义哥再次感谢大家，因为有各位才能这样的成绩。今天晚上选举已经结束了，希望大家明天开始，我们一起好，一起生活，一起快乐，一起幸福。我是陈明义，深深的鞠躬，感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